橘红清润茶。秋风起，温差大，一痰多咳嗽，反反复复总不好，橘红清润茶来帮忙。化橘红清痰缓咳，罗汉果滋润喉咙。橘皮理气顺气，甘草舒缓喉痛。茯苓健脾祛湿，一起放入养生壶，煮20分钟，温饮。每日一杯，清香甘润，润肺护喉，安然过秋。